的光芒。应该承认我生而平常，却不敢沉默的冷场。Break it down, I'm taking over now. Dove it out, that's what I'm on about. 我们注定要穿过一成型的围墙，解锁一道光。我们知道未来还有无限的巨浪绑在我前方，他们都筑成令我登高望远的路，是令我启发我成就我给我的量。最终决定自己命运的主场，握在我手上。赵女士，请喝茶。哦，谢谢你。您愿意跟我聊聊，为什么这段时间您想来做心理咨询？我心里有一个疙瘩，好多年都没有解开了。请说。我能再喝一杯水吗？谢谢。我有个弟弟叫俊俊，8岁那年他死了。虽然说是个意外事故，可是我一直觉得是我把他害死的。那年我也刚刚才13岁。有一天我们俩吵架了，我摔门就出去了。我弟弟一直跟着我。姐，我不喜欢姐姐了。爸爸不喜欢姐姐，爸爸也不喜欢姐姐。好，那我走，现在我不再是白雪山了。姐，你要去哪儿？我不认识这边路。姐姐，姐姐，救命啊，姐！我到现在还记得那个画面，我弟弟在水里伸着手，还喊着“姐姐救我”。你说，小文老师，你说是不是我害了他？如果我当时不跟他生气，如果我妈妈跳进水里先救他，不救我，我弟弟是不是我会死的？我真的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我对不住我弟弟。您觉得是您导致弟弟落水，而且您觉得因为救您，所以妈妈没能救弟弟，您非常的后悔愧疚。看着弟弟被水冲走，您感到很无力。110，赵女士放轻松，闭上眼睛。100，闻一闻空气中的味道，描述一下你的感受。什么味道？是檀香的味道吗？是檀香，就是。仔细感受一下，描述一下沙发是什么材质的，摸起来手感如何？是布的。80，很粗糙。
60。赵女士，能说出那次经历，一定花了很大的勇气吧？现在危险已经过去了，目前你在一个很安全舒适的咨询室，而不是河里，对吗？感觉安心些了吗？好多了。那就好。那次事件之后，有没有影响你的生活、工作或者社交？当然有影响。比如说，我总是做噩梦，梦境大多是关于什么？都是我弟弟在水里喊我，隔三差五的都会梦见他。每次醒，我都是非常恐惧，我害怕他。我总觉得我弟弟好像还活着。这种感受跟那次的经历很像，让你仿佛重临现场，对吗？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什么异常吗？我还是特别害怕比较封闭的地方，我一进去好像就窒息了一样。赵女士，我这里没有可以开的窗户，您感到害怕吗？有一点，不过你这个房间还是挺大的，再说还有一个你在这里。喝杯热茶，缓和一下情绪吧。冰冷、潮湿。您刚才说的呼吸困难，一般会持续多长时间？最长的有的时候10几分钟，还觉得喘不过气来。密闭空间里的什么元素让您感到害怕、难受？水。从我弟弟走了以后，我都不能看见水。也就是说，在密闭的空间里，让你感觉像在水里一样，是吗？对对。那刚才您说的那些症状，您还记得第一次发生在什么时候吗？我弟弟走了2、3个月之后吧。这个事件发生在您13岁的时候，那么这40多年来，您都没有寻求过帮助，对吗？那个时候也没有什么心理咨询师。再说我自己的痛苦不想让别人知道。这次要不是我女儿让我来，我大概也没有这个勇气。开饭了，你怎么自己先吃上了？哎呀，小强，哎，今天多亏你和佳慧帮忙啊！哎呀，别客气，老师。作为赫顿最好的异性朋友，他的老师就是我的老师。以后您有什么事啊，就给我打个电话，我就过来。好好好，今天太着急了，将就坐下，下次给你们做大的。哎，坐坐坐。哎，这已经很好了，已经很丰盛了，赶紧吃吧。对啊，都是自己人，别客气。哎呀，之前听赫顿一直说起你，没想到你性格这么活泼。心扉夜话我听过，做得不错。谢谢老师，这也多亏有贺老师的加入，才能有这样的成绩。赵少，你听过我们节目啊？那当然，你是我学生，得支持啊。佳慧啊，之前就见过，不单博学，在生活上还是一把好手。博学谈不上，和您比差远。哎，我就是教书的。来来，吃饭。哎，赵少，你这鸡是刚才你们抓的？你真以为我把老柯的鸡炖了？这是我从冰箱拿出来的，就3个，正好1人1个。那我不用了，我刚刚什么都没做，我不吃。你别，我后来的，我不吃。哎呀，年轻人呐，就得多吃肉。佳慧啊，今年多大了？贺顿是，我91年的，属羊的。对。怎么了，教授？啊，那你比赫顿大1岁。对。我属猴的，我跟顿顿一样大。叫我什么？小强，你之前从哪过来？哦，我从文昌街过来的。今天本来约着赫顿呢，要去见见小的时候照顾我的几个老人。哎呦，那
我是不是打乱了你们计划？没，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，就一直听赫顿提起你，就早就想来拜访你了。我什么时候跟你说？哎呀，人多就是热闹。你们啊，都是自己一个人生活，饮食方面啊，千万得注意。就把这当自己的家，想吃什么就跟我说，给你们做。教授，你可太偏心了，你以前从来没跟我说过这样的话。如果以后你们不好意思啊，就把他给拽上，给我这添添人气。那以后我就经常过来蹭饭了。好，别客气，当自己家一样。哎呀，我的菜园子呀，终于热闹起来了。吃饭。您先冷静一下，这里有个表格，您先填了。创伤事件在体验，特别害怕比较封闭的地方，我一进去好像就窒息了一样。更欢喜，从我弟弟走了以后，我都不能看见水。回避。小文老师，我今天跟你说了这么多，想说的我都说了，你看我到底是什么病啊？根据今天的谈话，还有您填写的表格，我初步判断您的症状符合创伤后应激障碍，简称 PTSD。PTSD 指人在遭遇威胁生命的重大创伤事件，或者是目睹别人经历威胁生命的创伤事件之后，有可能会产生一系列的症状。但您不用担心，这是可以治疗的。我们需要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。大概3次会谈之后，我会跟您讨论如何治疗。要3次啊？你们确定了之后，我是不是就可以对症下药了？我这里并不会开药，但如果我认为您需要药物治疗，我会提供您建议，或者是推荐您适合的医院。但现在首先，我需要跟您了解更多的信息，再跟您讨论如何开展治疗。针对 PTSD， 延长暴露疗法是现在最有效的治疗方法之一。我会帮您做情绪稳定化的练习，再来是直面创伤，还有创伤的整合。因为创伤会损害我们的相关记忆，透过治疗可以帮助您重新整合破碎的记忆，从而帮助您恢复适应。那整个治疗要多长时间呢？因人而异，在我这里的受访者半年到1年不等，但是因为您的症状持续比较久，年纪又稍长，会需要比较多的时间，大概需要3年。3年。我大概等不了3年了。成不成？还好。马上到了。我们要不要等佳慧一起啊？等他干嘛呀？他车停好了，自己会过来。没关系。齐萌，哎，来了，来啦！哟，好，欢迎。对呀。哎呦，看何东给你们买了水果。哎呀，来就来了，还买些水果。哎，就是啊。哎呀，我来介绍一下啊，这我齐伯，齐伯伯母。齐伯母好。这姑娘可真漂亮，大眼睛，樱桃嘴儿，好看。别，快带人家坐，走。哎，水果来了！哎，秦伯。哎，啊，秦伯好。哎，这就是河豚。哦，河豚。嗯，我这是我。来，阿妈。水果大会，水果来了。阿妈。阿妈好。是啊。你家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就是不正常，你看。对呀，长得真水灵。今年多大了？哦，我今和开同岁，般配的很，算我俩猴。哎，同岁和开。分配。姑娘，你家还有谁呀？哦，我家就我跟我妈2个人住。那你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我目前在。少问几句，让人家贺姑娘吃水果。没事的，阿姨，我是心理咨询师，对。我来说一下吧，
就是说，哎，你心里堵得慌，你不开心了，你找何顿聊聊天，你一下子就开心了，是吗？对。贺顿这个节目我可喜欢了，我听到你的声音，我的心里就可舒坦了。我也是。我会。哎，这位是？家辉进来，这我朋友叶家辉。哦，家辉，家辉来吧，叔阿姨好。家辉，进来坐。各位叔伯好。快坐，快坐，快坐。给你们带点东西。哎呀，太客气了，太客气了。家辉，这些都是我的家人。没看出来吗？你们到多少？刚到，也一直在吃水果聊天。要不使唤那孩子去干点活，可以开开他们多一些相处的机会。对。那个家辉啊，你是干什么工作的？我学医的。哦，学医的，这个职业好哎，可吃香啦。我跟你说啊，家辉特别厉害，是个大夫，特别擅长扎针灸，专治各种神经。啊，这个神经科，专门治疗神经病的。这俩孩子。那家辉啊，那你会不会做菜啊？会一点。那帮阿姨厨房帮忙怎么样？好，没问题。阿姨，我也可以。都别动，都别动，有家辉一个人就够了。来，我去帮忙。开，多聊会儿啊。哎，这家辉神了，去哪儿都能引起骚动。我看是您引起骚动吧。妈，这个月成本支出是12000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咱们尽量把水电费控制在200以内，进货价控制在7、8千，可以吗？知道了。妈，你怎么又进那么多货呀？这卖不出去，亏的是咱们自己。这你就不懂了，我这批货呀，这个丝面金牌虾饺卖的可好了，这冰箱里都没货了，我赶紧补货。听你的，听你的。丽丽啊，你跟那个谁分手了吗？啊，分了。嗨，分了好啊，咱必须分。咱们不能昧着良心做人，是吧？你真这么想呀？那当然，咱们做人呐得有骨气。你说他把你骗了，但是咱们得堂堂正正的，是不是啊？你能这么想就行，反正分手了，这店还得给人还回去。不是，你说什么？这店得给人还回去。不是，他房中一个大老板啊，我们要他一家店怎么了？那没办法呀，人家出了钱，人家说了算呀。现在那年轻人啊，真厉害，这么好的厨艺啊，真的是少见哎。这些你都会做？没问题的。哎呀，原先你秦伯伯的厨艺也算是一绝啊，自从开了滴滴，这下厨的机会就少了。他为什么不在家里享幸福呢？开滴滴好啊，这一路上能碰到各种各样的乘客，有一上车就睡觉的，有一路打电话的，还有一些跟他唠嗑，什么失恋啦、跳槽啊，还有吐槽，可有意思啦。你的厨艺这么好，人又长得好，职业又这么好，肯定找好女朋友了吧？还没有。我女儿要是单着就好了，有你这样的女婿，该多幸福啊！佳慧啊，你想找怎样的女朋友？阿木给你找。善良，能够孝顺老人就行。呀，说的真好哎！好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的外甥女大学刚毕业，正是谈恋爱的好时候。你给我留个电话，我看这事儿肯定有戏。这个房中女啊，她怎么比你那死鬼的老爹还抠啊？啊，他有错在先，他不应该赔偿吗？况且你这送出去的东西，我哪还有要回来的道理呀？哼，还亏得他是一个什么成功人士。我呸！我一个没文化的，我都比他懂得多。我，哼。
你真这么想要这个店呢？当然了。行吧，那我就跟他复合呗。不是，为什么呀？那人家都说了呀，跟人在一起才能给我这家店。哎呦，不是，丽丽啊，你是怎么想的呀？我怎么想不重要啊，关键是我妈喜欢，我得听我妈的呀。哎呦，那我就牺牲一下自己呗。不是，丽丽啊，咱们什么事情啊都是有解决的办法的，你说是不是啊？行，还就还，他一个臭男人的钱，老娘我还不稀罕呢我。哎呀，就是这地段值50、60万，是有点可惜了啊。50、60万算什么呀？啊，那我们娘俩省吃俭用，也能攒回来。妈，我逗你呢，你怎么那么好骗呀？还好我这智商不遗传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给我说清楚了。妈，你放心吧，你女儿我这么多年没白打拼，我还给自己攒了些嫁妆呢。这个店呢，前2天我已经一次性把钱打到她账上了。现在我们俩2清。是。从今往后，咱们娘俩挺直了腰杆活着，这店是咱们自己的了。哎呦，你说你把那嫁妆都弄没了，那你以后将来嫁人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不嫁了呀。只要你不嫌弃我，我就跟你过一辈子，行不？行不行？你别跟我说这话啊！你自己有家不回，你赖在这儿算怎么回事啊？赶紧回家去。我哪有家呀？我那房子是租的，又不是买的。那租房子也要钱啊？那也没空着呀。老贺不是在那办工作室呢吗？那个丽丽啊，你们俩是不是吵架了呀？没有啊。真的？哎呀妈！那我回来陪你几天，你不愿意啊？你不愿意我走了？愿意，你陪着妈妈高兴着呢啊！好，去。哎呦，有女儿陪着。赢了，劫杀，赢了！哎，这就是我们今年啊文昌街的第1次英杰，可喜可贺。嘉辉啊，后生可畏呀！我甘拜下风了。都是各位叔叔伯伯们教的好。你不知道现在这个后生啊，真是。哎，各位，我不能陪大家了，我这个第约单7点钟有一单，我得去备车了。啊，大家别忙着走啊，咱们搞一次活动啊也不容易，一定要喝个瘾留恋，我都准备好了。好，来，3、2、1，文昌街。旁边闪着金光的，那这个谁管谁啊？管我。哎，你去拿一块好喝的，给后面那个穿黑色衣服的哥哥，让他跟我们一起来玩游戏，快去！来吧，让我们战斗吧！哥哥，给你评这个。选好了。谢谢你啊。哥哥，你能跟我们一起玩游戏吗？我们的游戏正好缺人。好。哇！你输了啊！走。哎，那个啊，叫哥哥。哥哥。那谁来教哥哥怎么玩啊？我。你教啊。这是你的
这是我的，我给你打下去，你就输了。试试。来吧，世界最激动，我没牌了。这里可真有烟火气啊！明天经常来。我来暴击了！抱起他吧。该你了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就是很惊讶，你一点都不像市区家庭的孩子。他们都这么说。这街坊邻居啊，都把我当亲儿子一样。都这么多年了，我也该跨过去。嘿嘿。即便是这样，你一点都不感觉到孤单吗？会啊，但是未来还有那么远，也不能总活在过去吧。我来打。我接个电话。你来啊！你打不打？喂，爸。来吧。好。哎，我用这个打你了啊！开义，我打中间这个。我有点事情，我要先走了，你帮我跟贺队说一声。行，那你随时过来呗。谢谢。去吧，走了。行了，自己去玩去吧。叶家辉呢？哦，他被一个电话给叫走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他那个样子，特别像个反派角色接到的任务。哎，你在这些片混得不错啊。我在文昌街可是老大。哦，看出来了，你的这些小弟都挺厉害的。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咱们新飞夜话呢，要做一个心灵之桥的活动。心灵之桥是什么？自从上一次 CNO 的活动结束之后呢，就有很多听众打给我，想要做咨询，但是在他们的生活当中啊，他们不知道通过哪个渠道可以找到好的专业的咨询师。刚好呢，也有很多咨询师听了咱们节目之后啊，找到我们，说他们可以给这一些经济困难的听众做一个低价的咨询，所以我们就想，我们刚好可以把他们结合在一起，做一个桥梁的作用。这很有意义。哎，我能报名吗？当然了，你可是我们的王牌心理咨询师。少来吧你。不对，你还记得吗？那个时候我找你，我说你为什么想开心理咨询室？你说自杀干预能做的有限，我想帮助到更多的人。所以现在看来啊，咱们节目真的可以帮到很多人。林开义，我发现你在文昌街跟在其他地方好像不太一样。嗯？有什么不一样？像个大人。我在其他的地方就像个小朋友啊。哎，那你是喜欢我像小孩一样的，还是我像大人？都不算讨厌吧。不讨厌，那就是喜欢。
哎，两者不一样，好吗？你看，没事吧？你看，你有点关心我。我是怕你摔死，好吧？哎，王哥，来，有火鸡吗？有。不对，干嘛？烟花，小心手啊！哇！我第一次玩这个啊，真的？真的。你第一次玩仙女棒？真的。第一次玩仙女棒。别过来！晨曦绽放出一朵花语，这里有你与咖啡的香气。无论是阴霾转雨，还是天气忽然放晴，我都想和你在一起。一阵雨，轻轻的、远远的飘出了天际，也带走我蓝色和多云的回忆。你绽放出晴朗如歌的风景。也看见你亮如星辰的眼睛，它温暖我的笑容，倾听我真实的声音，给我最温柔的回应。看见了美丽的爱情。时间来临，牵你的手，我能感受到你的心。牵你的手，我能感受到你的心。我自己有点恶心。对不起啊，吃多了。接球，接球。我开大脚还是不行。你这个要用脚踝推，找对了方法才能事半功倍。哦，最近状态不错吧？我交了几个有趣的朋友，我准备换个玩法。说来听听。我觉得谈场恋爱也不错吧。儿子终归是长大了啊。游戏就是游戏，在乎的是结果，过程不重要。但是有一样，你要注意，
先把东西拿到手。放心吧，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你小子劲儿真大。哎呦，哎，歇会儿就好了，歇会儿，不急了。对了，我今天在家里打扫卫生的时候，找到了这个。这是什么呀？你妈走的时候留给我的信。算了，今天难得咱们俩这么开心，要不然就别看了。没事啊，20多年都过去了，我也不是什么小孩，没什么过不去的。要不然，我念给你听。致继承，你曾在我生命中扮演过很多重要的角色。我的兄长，我的朋友，我的丈夫，在这些关系里，我都是一个接受者。我的一切，包括我的疾病，我抛下一切离开，是我要用一生去背负的过错。我把孩子留给你，是因为你一直爱着他。希望你能继续护他周全，给他安稳的生活。我会用我的方式和自己的病和平相处。答应我，不要寻找。为了我，也为了你自己。要不是季明聪，妈不会变成这样。5斗玫瑰花，2颗红枣，80度的热水，帮你恢复精神。谢谢。这次的案件很棘手。上次特勒斯弗罗斯的案例之后，你就没有回来过了。我以为我可以清闲一阵子呢。案例报告，给我看看吧。跟我说说你的督导问题吧。来访者的情绪波动很大。他第2次来我这儿的时候，他当时情绪很低落。贺老师，我是不是完蛋了？你想听到什么？我觉得我的人生要崩塌了。他告诉我，别人因为他的拒绝而孤立他。我感觉我得罪他们了，因为被人讨厌，就会被孤立。可是第3次他来我这儿的时候，他当时带有很强的攻击性。开始。他很开心地跟我说，别人因为他的拒绝而忌惮他。人应当适度地发威，要不然别人总会觉得你好欺负，会一直把你踩在脚下。那天晚上，
你觉得他攻击你的具体原因是什么？来访者的情绪失控，当众跟别人打了起来。事后上了新闻，他的咨询资料被泄露了出来。他有个外号叫墨鱼，那个时候所有的人都嘲笑他，排挤他。他把他遭遇的一切归咎于你，一气之下就来找你报复。我想是这样的。你有向来访以外的人透露来访信息吗？没有，保密是我们这个职业最基本的职责，我不会外露的。再喝一口吧。谢谢。干燥，是实话。蹊跷，的确蹊跷。那你对来访者的情绪波动怎么理解？我回顾了一下，他第3次来我这儿，他的反应已经超出了我的预期，还有昨天的袭击完全让我措手不及，打乱了我的咨询计划还有节奏。我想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失控的，可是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来访者有精神病史吗？他之前跟我说没有，可目前来看很难说。依据现有的信息，的确很难理解来访者的突然改变，但我想应该有什么信息是我们遗漏的。你后续还想继续跟他工作吗？我知道这对你来说比较困难。说实话，我很矛盾。一方面，我一想到他，我就觉得很害怕，很受伤，甚至想回避。可是另外一方面，我想面对这个困难，我想帮助他，我很关心这个来访者。任何人经历了这样的事件都会感到害怕，但我想，一定有什么引发了来访者的巨变。至于后续你要不要跟他工作，取决于你。温老师，你觉得会不会在原本的咨访关系当中，有第3方人或者事情的介入？晨曦绽放出一朵花语，这里有你与咖啡的香气，无论是阴霾转雨，还是天气忽然放晴，我都想和你在一起。一阵雨轻轻地远远地飘出了天际，也带走我蓝色和多云的回忆。绽放出晴朗如歌的风景，也看见你脸如星辰的眼睛，它温暖我的笑容，倾听我真实的声音，给我最温柔的回应。看见了美丽的爱情，忽然之间来临，牵你的手，我能感受到你的心，牵你的手，我能感受到你的心。